商场好像关掉了吗？没人呢，这个景。喂，你好，你好，商场关了是吧？关掉了啊，关掉了。各大商场都关掉了，受到这个武汉疫情的影响，也没有办法的事情。
我们看到这个商场也关了门，有意思。往常像这种节假日的话，人满为患，现在可能受到这个疫情的影响。这条街基本上是像商场后面是一个传统的美食街，但是
我们看到现在商场都这些小饭店什么都已经关门了，没人呢。生意好的时候，店员们盼着能够有个假期。现在受到这个疫情的影响，老板就直接给他们放长假了，可能他们心里又有一些不安，也不知道得多长时间。那商场不开业，不是包括这些小饭店不开业，那就没工资发，没工资发，那就愁啊，对啊。像这个疫情的话，当时我知道的时候，哎呦，我就想到了那个，以前看过一个片子，很早了，叫《卡桑德拉大桥》，讲述的就是一个也病情在一个街车厢里发生的事情，然后就是最后吧，是因为空气受，就到了一定的时候，然后一个新鲜的空气，那些病菌自然就没有了，就消失了。所以在新鲜空气比较对流的环境中，这是一个最好的保护方式，不要在这种密集人口空气相对闭塞的地方待着。现在已经人很少了，按照平时这个点应该是最繁华的时候，人不但少，而且我们看车辆路上跑的车也不多，这就像是很多电影画面中才出现的一种场景，有点不习惯。这停车场，你看这个停车场以前是要就是停满车收费的，现在我们看停车场口都是开着的，没人去收费了，彻底放假了。晚上这里车辆来来往往，非常热闹。路上只有公交车跑得最快了。
好了，今天的拍摄我们就到这里，祝大家都平安吧。